君上，微臣有话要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我们实验室。还有继上一集，我们接下来继续补完我们的新平层系列 ，OK 吗？那么接下来我们先拿出我们的新平层的卡片。好，在我手上这些全部都是我们的新平层卡片，那我们就一一变身，然后一样会搭配上我们当代骑士的变身动作。